大家好，我是严虎，这里是嘟嘟医生 Hi Doc， 我们开始上课。这节课我们来了解一下呼吸系统的基本知识以及咳嗽是如何产生的。我们的呼吸系统由呼吸道和肺部组成，而呼吸道则由鼻、咽、喉、气管、支气管和肺里的各级支气管分支组成。由鼻到喉这一段称为上呼吸道，气管、支气管和肺里的各级支气管分支这一段称为下呼吸道。我们吸入的空气就是这样逐级的深入，最终到达毛细支气管和肺泡，完成气血的交换。我们的呼吸道的上皮细胞广泛分布着咳嗽受体，异物或者刺激物进入呼吸道后，咳嗽受体就立即通知大脑，大脑随之做出一系列的反应，控制呼吸肌肉经过这样一系列的动作产生咳嗽。排出的气流速度可以高达每小时160公里，可以把异物或者呼吸道粘液清除出去。当高速气流通过声带的时候，声带就会发生震动，于是就产生了咳嗽的声音。你看，咳嗽就是身体一个重要的保护机制。那么我们为什么要给孩子吃止咳药来抑制这个保护机制呢？最常用的止咳药通常是右美沙芬、氢可酮或者可待因等成分的各种制剂，它们起作用的原理是抑制大脑对于咳嗽受体刺激的反应。尽管这些药物可以用于成人部分呼吸道疾病的治疗，但是对于儿童来说，它们非常的不安全，特别是2岁以下的婴幼儿。一旦咳嗽被抑制了，它们就不能有效地排出呼吸道中的异物或者分泌物，容易引发气道堵塞的危险。所以美国儿科学会、美国食品药品管理局、世界卫生组织等权威机构都要求避免给6岁以下的孩子使用止咳药。孩子生病时父母焦虑的心情我们可以理解，但是要知道，咳嗽仅仅是呼吸系统疾病的症状，我们不需要通过吃止咳药来掩盖这个症状，弄清楚咳嗽的原因并加以处理才是正确的方法。那么有哪些常见的原因可能会导致孩子咳嗽呢？我们下节课详细讲解。